全民穿越公路求生，我决定连夜赶路，将阿方索留下的那个营地端了。很快便抵达了营地的位置。阿方索的营地建立在一片丘陵之上，周围是用石头和钢板搭建起来的围墙，上面还有一些机枪哨塔。围墙里面沿着丘陵搭建着一些房屋，还有一些车停得杂乱无章。在丘陵顶端建了一个小型的炮台，炮台上居然有一门304毫米的舰炮。几间房子里还亮着灯光，隐隐可以听到喝酒打牌的声音。没有防备，太好了！我拿出了单兵云爆弹，我派出了几十名自走机械，每一个扛着2枚，围着营地绕了一圈。随后在我的命令下，这些云爆弹一起射入营地之中，整个营地的氧气瞬间被烧了个精光。而那些自走机械则端着加特林冲进了营地，营地里不时传来加特林的枪声，这是自走机械补枪的声音。又过了一会，自走机械们带着一具具尸体出来了，照例做成药剂和试验材料。我也走进了营地之中搜查起来。我找到了几个库房，翻了翻，发现里面都是一些罐装食品和子弹，还有一些火箭筒。多余的枪支是没有的，估计全都被携带上了。我直接来到了营地里最宽大的一间房屋内，这是一个套间，卧室带客厅，还有一个独立的卫生间和水箱。在这种简陋的营地里，已经可以堪称豪华了。我进入了里面的卧室里，在卧室里有一张书桌，上面铺着几张纸，描绘着一些行经路线和一些特殊的符号。我拿出电子地图来比对，发现这正是附近区域的地图。我在这张地图上找到了一个电子地图上没有标记的联合制药的秘密据点，8成就是这个地方了。我决定去看看。就在我准备继续搜寻一下的时候，我手上的手环忽然响了起来。指挥官，雷达上显示有支由5辆车组成的小型车队正在靠近，雷达还捕获了一个高速目标，初步判断是飞行器，很快就要抵达营地了。有人来了，还有飞行器，能根据电磁信号判断类型吗？能否进行电磁干扰，甚至夺取控制权？我拿出了飞机召唤器，如果无法控制，就派钥匙飞机将那个飞行器干掉。正在识别，目标为 MQ-1捕食者无人机一架，尝试干扰，干扰成功，尝试操控，操控成功捕获 MQ-1捕食者无人机一架，携带2枚地狱火导弹，查询到原本袭击目标为装甲车。真的捕获成功了，袭击目标为装甲车。这么说，这架无人机的目标就是我的装甲车了。看来这些人是冲着我来的，启动隐藏效果，侵入他们的雷达，在他们的雷达上制造假目标，造成我们高速向北运动的假象。明白。小爱同学启动了电子作战系统，启动了全频道的电磁压制，侵入了对方的雷达，模拟了一个装甲车的光点。这个光点正在快速的向北行进。5公里外，一辆反坦克导弹车里，老大，无人机失去联系，估计被击落了，目标正在高速向北移动。似乎是发现了我们，要不要继续派出无人机群去袭击？不愧是能被全区域频道通缉的人，有2把刷子，我高价买来的捕食者无人机居然都被击落了，在被偷袭的情况下还能顺利击落捕食者，看来他有完备的防空系统，就不要派无人机去送人头了，我们直接用车载火炮解决它。可是我们的火控系统够不到那么远的目标，那就把全球鹰派出去，让他引导火炮。对了，飞得高一点，不要再让他们打下来了。明白了。操控雷达的玩家开始放飞全球鹰无人侦察机。指挥官，他们放飞了全球鹰无人侦察机，能截获吗？全球鹰几乎可以说是顶级的无人侦察机了，续航长，航程大，声线高，摄录装置成像效果好，传输速率高，是一架很完善的无人侦察机。如果能弄到的话，我就可以让彩虹4和全球鹰轮值将 CD 错开，保证始终有一架无人机在天空中监视。我可以尝试一下，和 MQ-1捕食者使用的加密手段差不多，成功几率很大。服务器的发出了嗡嗡的响声，小爱同学将剩余的算力都投入了破解加密信息之中。怎么样，成功了吗？成功了，现在我已经隐蔽地接管了全球鹰的操控权，需要怎么做？先不要让他们发现你操控了全球鹰，先控制着这雷达上的光点逃离出他们的火炮射程，将他们引导到那个联合制药的秘密基地去，利用他们炮火去替我们清扫掉障碍，让他们自己狗咬狗去。明白了。小爱同学立刻加快了对方雷达上的那个代表，我光点的移动速度很快就逃脱了火炮的最佳射。老大，那家伙突然加速了，脱离了我们的最佳射程，要不要强行射击？不，强行射击的话，威力和准头都不如人意，除了浪费炮弹，没有任何意义。他忽然加速必然不会持久，我们跟上去，用全球鹰跟着他，看看他到底要去哪里。等他跑不动的时候，一举干掉他。老大英命，雷达操控员立刻将命令传达了下去，同时操控着全球鹰跟上了那个光点。然而他却不知道，全球鹰的控制权已经落入我的手里，他所看到的
全都是我想要他看到的。我开着装甲车悄悄地跟在了对方车队的后面，只花了20多分钟，便抵达了联合制药的秘密据点附近。这个秘密据点是一个废弃的村落，联合制药将村落周围的房屋推平，将中央的教堂改造成了一个秘密的据点，并在外围设立了一些防御工事。此时，全球鹰已经抵达了秘密据点的上空，将秘密据点的信息传递给了我。我翻了翻秘密据点的布局图，将几处火力点和工事的要点标注了出来。就是这些地方，让他们把这些地方都拆了吧。明白。小爱同学将雷达上代表我的车子的光点挪到了据点的内部，然后停下不动了。老大，目标不动了，估计在休息。我猜测的果然不错，查询坐标信息，让全球鹰引导火炮进行攻击。雷达操控员立刻开始查询我的坐标，全球鹰立刻将一个火力点的坐标传了回去。全员听我指令，坐标112.993，两发气射，预备，放。车队的各种火炮发出了怒吼。一颗颗炮弹如同流星一般划过天空，砸在了秘密据点的火力点上。一声声爆炸声在据点内响起，一个火力点被直接炸得粉碎，甚至有一段高墙被炸得坍塌了。发生了什么事？据点遭受了攻击，是火炮，已经划定了怀疑区域，请问是否进行反击？立刻对怀疑区域进行覆盖式打击，绝对不能让攻击者活着离开。我倒要看看是谁敢攻击联合制药的秘密据点。伴随着联合制药秘密据点指挥官的指令，整个据点的防御设施全部启动，对着目标可能存在区域，按照预先标记开始覆盖性射击。一门门火炮发出了怒吼，一发发导弹划过苍穹，全民穿越公路求生，一片片区域被火炮离了一遍，树木倾倒，碎石乱飞。偷袭的车队好巧不巧的正在打击范围之内，听着身边此起彼伏的爆炸，车队首领他拉着雷达操控员的衣领问道：“你这是怎么弄的？怎么对方的火力这么强？你是不是定错目标了？”肯定不会错嘞，我确确实实已经锁定了目标，一点差错都没有。会不会是那个家伙发现我们开始反击了？毕竟是被全区域频道选上的存在，火力强点是可以理解的。可以理解个屁！你听听外面的炮声，至少30多门，还有导弹，这是一辆车能有的火力规模。咱们的营地也没这种等级的火力，你一定是定错了目标，都是你的错，才让车队陷入了这个危险的境地。老大，我觉得现在讨论过错归谁太早了点，我们还是先撤吧。这火力也太强了，要是他们再来一轮，我们恐怕就要完蛋了。不，这是最有可能离开这个游戏的机会，我无论如何也不会放弃的。立刻启动全部火力，给我反击！疯子！雷达操控员立刻转身就往车外跑去，他知道再留下来绝对会被敌人的火炮炸死，要凭你自己且拼，也不奉陪了。叛徒，都是叛徒，居然还想叛逃！哼，果然都是靠不住的废物，到了最后还得我亲自来。车队首领打开了开关，按下了全面开火的按钮，房车上的各种武器都在以极限速度发射着。联合制药的秘密据点也被这一轮密集的齐射打懵了，他们万万没有想到，在他们这么强大的打击之下，敌人居然还敢恋战，还试图反击。给我反击，把全部火力都给我用上，我要把这些重置全都送上天。红色的警示灯闪烁，一个导弹发射井的缓缓地被打开了，一枚战斧式巡航导弹探出了头，目标128N133区域发射。砰！胆小鬼，居然还想着逃跑！我这么强的火力，还用得着逃跑？然而就在这时，他忽然感觉头上出现了一道亮光，他猛地抬起了头，一颗硕大的巡航导弹正急速降落，目标正是他所在的方向。他巨大的房车在一瞬间就化作了飞灰，几辆聚集在他身边的车子也同样被剧烈的爆炸轰成了碎尸体、树木、车辆，整片区域被连根拔起，彻底扫平，一整个车队无人幸存。总算安静了。秘密据点的指挥官看着远方燃起的火焰，满意的点了点头。取消灯火管制，立刻统计损失，重新部署防御，防止有人再次偷袭。然而他的话还没说完，一枚精确制导炸弹就从天降落到了他的脚边，秘密据点的指挥官直接被炸成了灰烬。随后又有3枚精确制导炸弹纷纷落下，这些精确制导炸弹都十分的精准，落点全是秘密据点的核心设施：防空导弹阵地、反坦克导弹阵地、雷达，尤其是反坦克导弹阵地。这一枚精确制导炸弹下去之后，直接引爆了成堆的导弹，秘密据点到处都是剧烈的爆炸声，一时间整个秘密据点成了人间炼狱。我通过彩虹4将这一切看得清清楚楚。感谢老铁送的火箭，帮我清除了一个敌人。为了感谢老铁，我就还2架飞机吧。
我召回了彩虹无人机，将2辆武装直升机派了出去。此时，联合制药秘密据点内已经是一片火海，大半人员被之前的爆炸当场炸死，少部分幸存者正在收拾残局，试图灭火、收拾残局。然而，就在他们忙碌的时候，2架武装直升机已经悄然抵达区域上空，一连串导弹向着剩下的目标激射而去。秘密据点内再次引发了一连串的爆炸。我躺在指挥椅上，看着外面的熊熊火焰，同时向周围扔出了12架手抛式无人机进行侦查。经过地毯式的搜查，我可以断定之前派无人机前来偷袭我的车队和联合制药的秘密据点，都在这一场狗咬狗的战斗中彻底被消灭掉了。作为始作俑者的我，花费的只不过是一点用来收尾的弹药而已。从各种层面上来讲，绝对是一场巨大的胜利。能不能把这种作战模式扩大化，利用电子对抗的优势，引导敌人和敌人进行战斗，自己躲在一旁坐收渔翁之利，这样既安全又节省了弹药，失败了也没什么损失，似乎前景不错。过了2个多小时，秘密据点内部的火焰渐渐熄，我开着车进入了秘密据点之中。还真惨烈。我扫视了一眼周围的情况，随后开着车直接撞开了大门，冲进了教堂内部。教堂内部也是尸体遍地，我放出了几10个自走机械，命令他们干掉尚且存活的一切敌对者，而我自己则开始在教堂内搜刮起来。教堂大厅里没什么东西，大部分东西都被搬开了，用沙袋和防爆盾牌修建了几道应急工事。我绕过了工事，来到了大厅的后方，在这里一左一右有2道门，左边的是一个简单的厨房，里面存放着一些食物以及大量的厨具。右边的偏厅进入之后，有一个回旋向下的楼梯。我带着自走机械顺着楼梯来到了地下室。这个地下室异常的宽敞，里面到处都是各种试验设施。几个穿着白大褂的人正在忙碌着。一个人看了我一眼，不耐烦地说道：“再等等，药剂马上就做好了。”这时，里面的机器发出了一阵阵的轰鸣声。我向着里面看去，几个金属笼子从隐蔽的隔间里顺着轨道滑了出来，每一个金属笼子里面都有几个人，正在不断地拍打着笼子。让我们出去。那些人的外表都和普通人有着一些差异，有的身体表面附着着鳞片，有的头上长了猫耳，有的拖着蜥蜴尾巴，有的头上长了一对恶魔一样的犄角。忽然，一个笼子的底部打开了，里面的人猝不及防之下掉入了下面的一个敞口的箱子里面，随后就从箱子里传出了尖叫声和嘶喊声。几秒钟之后，嘶喊声停止了，一瓶瓶药剂从传送带上被带了出来，整齐的装箱堆放好。傻站着干什么？快点帮忙将药剂运走！杀了他们！001举起了加特林机枪，开始扫射，一连串子弹扫过，众多身穿白大褂的研究员倒地。去把他们的尸体扔进机器里去。不是喜欢把别人做成药剂吗？那就把他们也做成药剂。我感觉和这些人比起来，自己还算是有良心的。机器一阵轰鸣，运转了起来。过了片刻，几箱药剂出现在了传送带上。失败的变异药剂使用后无法产生任何身体变异，有一定几率会感染软病毒。垃圾！我随手将药剂扔掉了。此时，我抬头看了看还吊在上面的那几个笼子，笼子里的人都用惊恐的目光看着我。我也懒得理会他们，直接一个笼子里扔了一把电锯进去。至于能否从笼子里脱困，那就是他们自己的事情了。我继续在实验室里翻找，